收看志宪的音乐教室。最近很多人问我说，老师，你的假音怎么这么好听？其实我有在教哦。今天要告诉大家，要学会假音只要掌握三个元素就好。第一就是认识拍子。怎么认识拍子呢？比方说，这是四四拍，这是四分之三拍，这是桌球拍，这是羽球拍，这是网球拍，这是撞球杆，芒果杆。好的，我们已经认识了拍子，之后就要练习拍子。其实我平常都用最简单的方式练习拍子，我示范给大家听。好的，接下来就要掌握第二个元素，那就是 pitch。大家知道我是绝对音感，所以老师你随便弹一个 key， 我都能清楚的知道是哪一个音。老师，请。是 re。好了，其实是咪。嗦啦西哆。好的，相信大家已经学会了三个元素之后，大家知道我的假音有时候会假到女生的音域，这一点都不稀奇，就带来这首《夏天的浪花》，老师麻烦。教室下课了，我的代唱被领到了。